歡迎收聽提神百香果靈修頻道，願神嘅話語成為你嘅導引。詩篇20篇5節，我們要因你的救恩誇勝，要奉我們神的名豎立旌旗，願耶和華成就你一切所求的。我們要因你的救恩誇勝，要奉我們神的名豎立旌旗，願耶和華成就你一切所求的。神啊，你嘅話語使我哋反思自己嘅信心，是否建立喺神嘅名上，還是依靠自己嘅聰明智慧、能力，或者依賴其他嘅力量？喺聖靈嘅光照下，使我哋省察自己是否真誠地信靠神，因神嘅救恩而歡喜快樂，相信神嘅名係得勝嘅關鍵，將一切榮耀歸給你。神啊，藉着你嘅話語嚟堅定我哋嘅心，信靠神嘅應許，垂聽我哋嘅所想所求。神美好嘅心意成就喺我哋嘅身上。奉耶穌基督得勝名字禱告，阿門。